要先问的是说，什么叫做视为所得遗产？就是它的法律意义是什么？它是会让你那个赠与变成遗产吗？还是它只是单纯去追加那个价而已？这边会有一个很大的问题。通常啦，我的见解，如果你去看法条文义的话，还有立法目的的话，我们是为了保护债权人，所以理论上我们应该是认为说，这个时候呢，我们是追加计算它，也就是说，我们采的是追加计算主义。那并不会让该遗产，该赠与成为遗产哦。如果你从法条文义跟立法目的来看的话，好，所以这个东西不会变成遗产。那这个时候意义是什么？就像我刚刚讲的，就是如果就是债务人要请求偿还，就请求你清偿他的债务的时候，我可以请求你在这个范围内负清偿责任。它的意义是这样，所以理论上面我们应该认为它只是单纯去追加而已。好，但是呢，这并不是实务的通说。如果你去看一下我的增点第69，我第103页增点第69，他是说我在强制执行的时候，我可不可以去强制执行那个赠与？实务第一说，他说我在执行的时候，我没有办法判断这个东西到底是不是1148条的范围，我应该是不能够这样赠与，因为我比如说好不动产，我在不动产的那个登记或者说权状上面，我有没有办法看到，这个是1148条？对啊，不行嘛，原则上是不行嘛。那这个时候我要怎么办？所以他们就会认为说不行啊，因为实行法院只能做刑事审查，那我就不能够这样做啊，因为我根本就没有办法看得出来这到底可不可以啊。如果我弄错了呢，怎么办？你执行问题出问题的话，我怎么办？好，这是一说。第二说，他就单纯的直接去从1148条去看，他认为这是视为所得遗产，那理论上我们就可以把它强制执行掉。但是这很有问题啊，就是你这样是等于导致了你整个追加计算，整个视为所得遗产是完全就是不符合我们自己的想法。就我们认为说，你只是单纯去把这个东西追加，不会把赠与变成遗产啊。如果赠与是遗产的话，你当然强制执行没问题啊。但赠与就不是遗产，我们并不会因为这样就让它变成遗产。理论上面我们应该是不能让它变成遗产。那为什么会是这个样？就很怪。好，那但是这是实务的想法，所以大家可以多少看一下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呢，讲完这个东西呢，我们再来讲的是，请问一下，这个东西跟归扣有什么差别？它们之间非常像哦，通常都是赠与。归扣有3种嘛，是什么营业、分居，然后还有我忘了，好，没关系。营业分居，然后还有结婚，对，营业分居结婚，所以他是把它限定，但 anyway 它还是赠与哦，148条也是赠与哦，所以这两个到底有什么差别？你必须要他们
就是他们的差别在于他们的立法目的是不一样。一个148条呢是保护债权人，一个呢是为了维护继承人之间的公平。我先跟大家讲哦，1173条的归扣啊，在修法里面是非常酷的哦，它是就是改得很酷，就是现在归扣啊，我们才例外是你可以表示说这不是归扣范围。但在现行，就是在1173条的修法草案的话是，原则上面你在赠与人那个时候，你要去表示说这是归扣，它才是归扣哦。那让我们来仔细放在生活中，请问一下，有哪一个母亲或父亲在对自己的子女为赠与的时候，或是送子女一块地的时候，会说：“嘿，这是归扣哦。”就是，而且我还要在赠与当时做这件事情哦，我之后做这件事情，依照法条文义是没有意义的哦。有哪一个父母除了律师以外，对于继承有这么大了解，认为说：“嘿，这是归扣哦。”超怪了吧？就是这是一个非常有趣的问题。那你法条这样子讲啊，基本上已经是让归扣，就是他的修法草案让他这样子，基本上以后归扣是很难用到的。你在你的生命之中，你应该是没什么机会用到归扣了。对，如果这个东西成真，那依照现在的话，我们还是可以很常用到归扣，因为我们只要去观察到底它是不是为了目的，它到底是不是为了你的营业，然后为了你的分居，为了你的结婚，那基本上很常发生，大概就是分居跟结婚，营业可能也有吧，因为现在也有很多小孩就是为了开公司，父母就给他钱。对，好，那这个部分的话就是修法草案的问题，我们之后还会再讲。好，所以这两个东西立法目的是不同的。所以请你记得，在考试的时候，像我考试，我这边写解题目，我已经前面写抽象了嘛。你写抽象，你只要讲148条，你一定要讲这是为了保护债权人。你148条后面就要接保护债权人，你要把立法目的讲清楚，他才会，你这样你才会知道你这边要处理的是什么。所以你只有在债权人请求清偿的时候，你才会拿148条之一。那继承人之间继承的话，才会用173条。所以这是不一样的东西。好，那我看一下我103条103页这边就第二段，就本条呢，它是就我刚刚讲，将继承人所得呢视为遗产的范围，那是为了保障债权人。那它并不是呢把它变成遗产，这是从法条文义去做判断。但也有以前曾经有补习班老师，就是不是采所得追加计算说，他好像是采就是认为说把这个东西就直接变成遗产，对，也是有这种看法啊。不过现在考试跟补习班的书，不是补习班的书，那个教科书上面的话，都不是采这样的看法。好，所以它并不会成为遗产的一部分。那本条呢？本条有一个适用的前提，就是原来的遗产呢已经不足以清偿他的债务，所以有些考试呢会骗你，有些考试呢，比如说甲他剩余有1000万遗产，那这个时候呢，他还有1000万的债务，这个时候他在2年内呢，他赠与了他的小孩100万。请问一下，债权人需不需要依照1148条之一请求那个小孩，同时就1100万的范围内负清偿责任？他不需要做这种事情，他连148条都不需要拿出来，因为本身就可以清偿了。你拿148条是没有意义的。148条一定是你的债权，你的遗产不足以清偿债务了，一定要是这个样的状况，你才需要去讨论148条。所以在题目呢，